嗯。宋大人，哎呦，这不是吴苗水吗？怎么咸鱼翻身，你又官复原职了？姑娘记性真好，还能记得下官。曹大人，借一步说话。哼哼。曹大人，你可记得呀？当时这个吴苗水因史文俊一案被罢免官职，皇上着令不得令其入京为官呢。怎么才几年光景，又穿上五品官服，当上这临安知府了呢？哎呀，宋提刑，宋大人，火气不要这么大嘛！啊，俗话说“人无完人，金无足赤”。先贤说得好，“人非圣贤，孰能无过？”这吴苗水啊，是有点小毛病，但是为官还是很有一套办法的。你想想，自从他离开之后，偌大个京城就找不出一个能任临安知府的人才。当朝的重臣呢，排来排去是比这个比那个，最后想想，还是老马识途，旧将可用啊。曹大人，这吴苗水该不是由您举荐的吧？啊，我说宋慈啊，你这可真是的啊！你这个小小的提刑官也算不了什么大官，你管那么多闲事干什么呀？不管是谁举荐的，那最后定夺的还得是圣上啊！此事果真是圣上定夺的吗？过来，过来，过来！曹大人、宋大人，二位有什么吩咐啊？吴苗水，你现在又是临安知府了。按说京都之事，一旦发生命案和械斗，知府应当首当其冲，这一点你应该知道吧？卑职知道。既然知道，如今如意院发生命案，你就该担当起重责。宋提刑代管京都的案事已多日了，也该让他歇息歇息了。卑职遵命。宋提刑，不行，谁任临安知府，我都可以听之任之，唯独这个人不行。此案不许他胡作非为，宋慈绝不答应。哎，宋慈，你，宋慈，你说这话什么意思啊？啊，你是说临安知府管不了府内之事？我看你也太霸道、太目中无人了吧！我曹某人好歹也是当朝1品的刑部尚书，还管得了你这个4品的提刑官吗？曹大人，我看二位就不必争了。如下官说2句行吗？你说吧。哈哈，宋大人，如今的吴苗水已绝非当年的吴苗水。特别是那次惨痛的教训以后，我吴某在穷乡僻壤，是终日忏悔，以泪洗面，决心痛改前非，重新做人。是吗？难道狗还能改了吃屎不成？哎，你这是怎么说话？曹大人，宋大人，我吴某既承蒙圣上的宽恕，得以重返京城，赴任临安知府，深感才疏学浅。以卑职看，此案十分复杂，真假难辨，还非得宋大人亲自审理不可。吴苗水，你这话什么意思？卑职的意思十分明白，就是请宋大人作为此案的主审，而我吴某袖手而立，非宋大人吩咐，我吴某绝不插手。不知宋大人以为如何呀？吴苗水，你这是……宋大人、曹大人，在下就先行一步告退了啊！难道说狗真改了吃屎不成？宋大人，吴苗水被你赶走了，这回你高兴了吧？只可惜呀，曹某人还不想走。干脆，你我同进此门，一同去看个稀罕吧。曹大人，那就请吧。请。
宋提刑，此二人是怎么死的？该看出些名堂了吧？死者背后有一创口，深及2寸，外溢之血呈暗红色，银针探及深处，血色发黑，大概是毒箭之类的利器吧。死者七窍流血，双目暴突，脸色发暗，身上发青，肌肤其他部分有大部分紫青，是中毒而亡的特征。大人，这房子一定有问题。宋大人，别乱动！宋大人，您可千万别乱碰这儿的东西，要闯大祸的。哦，这么说，此房周围布满机关，只要拉动这个门环，便可招来毒箭。这2个人便是由毒箭射死的，可是这样？哎，曹大人，如意院为防外来盗贼，在此设下机关。2人执刀行窃，被毒箭射杀，可谓咎由自取。如意院不应该承担过失吧？宋提刑，此2人面目可憎，蒙面直认擅入民宅，非投即抢，死了也是白死。我看这件案子十分简单，就此呢，便可以结案。曹大人，死者身份不明，案情不清，如此结案，恐怕是显得草率吧？人已经死了，你还查什么案子？啊？哎呀，好在如意院也没受什么损失，以后呢，让他们小心点就是了。管事，在，把这2个死人拖走，挖坑埋掉。天气太热，喝酒了会发臭的。小的遵命。来吧。慢，这2具尸体不能动，去把你们庄主找来。人都死了，他都不敢出来见人，难道说是心里有鬼，不敢报官不成？宋提刑，有这个必要吗？是谁说我心里边有鬼啊？宋提刑，别来无恙啊！标知县，什么时候成了这大庄园的庄主了？宋提刑，宋大人，幸会幸会啊！你看，本人刁光斗，如意院庄主不假，知县2字就免提啦。这世界说大也大，说小也小啊！你看，我们2人又在这儿见面了。你的管事说我们曾经打过交道，原来是刁光斗刁庄主，怎么？丢官之后就做起这神仙般的庄主来了。是啊，京城那热闹地方，大官小官满街跑，我这个不官不吏的小老百姓哪敢待啊？所以就躲到这郊区来，随随便便盖几栋房子，享享安逸，图个清闲嘛。宋大人，你我以前有过交往，不论好坏，总是熟人熟面。上回你到如意院来，恰好我外出不得见面，送上一点薄礼，还被你给退回来了，何必呢？你我是不打不相识的老交情啊！你看这回，这2个不知名的刺客，倒成了我们俩的牵线之人，使咱们2个终于有了见面的机会。如不嫌弃，宋大人是否到前院去喝杯茶叙叙旧？正好曹大人也在这儿，何不3人一道去呢？宋推刑，你说呢？不必了吧，刁庄主，这儿还躺着2个死人呢，案子没有查清，喝什么茶呀？既然刁庄主已经来了，那我们就先把这桩公案断了吧。哎呦，宋大人何必呢嘛？啊，不就是死了2个刺客吗？
天下之大，烦心之事这么多啊！荆棘之地100万人口，你个4品的提刑官，干嘛为这2个不知道为哪个混蛋主子卖命的傻大汉费劳费神呢？跟你说句实话吧，像他们这样欲图不轨、无功而折之事，已经不是头一回了。这么说，死人也不是头一回了，只是你藏匿不报而已。这可是你说的。我可没有说死过人啊。那这2个人是干什么的？你不知道他们的身份，难道连他们的目的也不清楚吗？看来，宋大人的好奇心很重啊，很想知道这屋子里边装的是什么，对吧？刁庄主何不打开大门，让我跟尚书大人进去看一眼，岂不更好？曹大人。你是刑部尚书，官居1品。依你看，我这一介平民，非得打开我这私家的小屋，来满足这位4品提刑官的好奇之心吗？啊，哈哈，宋提刑，曹大人，查案检验，岂可半途而废、偷工减料？刁庄主是见过世面的人，不会藏藏掩掩，让我们心存疑虑而去吧？看来宋大人是非想看不可啊。那好，我倒有一个有趣的提议啊。宋大人何不猜一猜，这小屋里边藏的是什么？金银财宝？不会吧？古玩字画也不像。难道你刁庄主还能藏着谁家的大家闺秀不成？哎呦，宋大人真会开玩笑啊！我这如意院里边，什么样的女子没有啊？绝代佳丽、名门闺秀，何必要藏藏掖掖呢？啊，把这些艳美鲜活的小女子藏在这密不透风的房子里边，那不岂是小白菜晒太阳全蔫了吗？宋大人，你也太小瞧我刁某的气度了吧？那总不会是一堆白骨吧？宋大人真能开玩笑啊！你真是3句话不离本行啊！难道你自己喜欢把玩白骨、摆弄死尸？难道我刁某也有此嗜好吗？啊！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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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说了。好，来啊，在，把这房门打开，让宋大人进去看一看，满足他的好奇之心吧。是。宋大人，里边请吧。曹大人，啊，一块儿进去看看。啊，刁庄主，你说你这箱子里装的既不是金银财宝，也不是名人字画，那装的是什么呢？宋大人，你我都是经历过多年世事之人，曹大人就更不用说了，风风雨雨在官场上也几十年了。我刁某离开官场之后，闲来无事，回首往事，心语茫茫啊。想着这世事沧桑，人海沉浮，官场内外一事繁多，于是故而做起一件自得其乐之事。那是一件什么样的事呢？古之有才学者著书立说，藏着深山以流传后人。听说宋大人不是也在写一本关于如何教后人查案子的书吗？宋某那不过是雕虫小技，岂敢说是教人呢？我刁某也是无才无识之辈，不敢自称著书立说，只不过是闲下空来躲进这小屋子里边，把过去在商场和官场上的所见所闻之事记录下来。刁大人，著书立说那是人之常情，但怎么会有人对你的书这么感兴趣呢？
甚至派了强悍之徒前来窃取。即使你的书价值万贯，也不应该有人像飞蛾扑火一样前来送死啊！这使我实在是费解啊。这里边的奥妙嘛，我就不便直说了吧。曹大人，你怎么不说话呀？你倒是来猜一猜，你说那些心怀鬼胎之人，为何对我刁某所著之书如此器重呢？这人各有好，我哪能猜得到别人的心思啊？哎呀，宋天香，行了，人家呀躲在这小屋里就是写书立著啊，箱子里装的无非就是这个书稿，都是人家私家之事，我们管得了吗？啊，哎，走，曹大人，可是这……哎呀，行了，你看这小屋，房间本来就小，又没有窗户，真是憋得很，闷得我都快透不过气来了。走吧，啊！不许闪开！让你们进去！不进去！闪开！你们干什么？推搡搡，成何体统？大人，这小屋机关重重，神秘莫测。我等见大人进去许久未出，心中十分担心，想入内探视。这几个家伙态度蛮横，语言粗鲁，居然说我们官府的人都是些草包、无能之辈。你们竟敢如此无礼！官府的人都是吃皇粮的，掌握着我等的生死大权。当心哪一天把你们脑袋给拧下来！朱若海、姚谦，你们真是成事不足，败事有余。刁庄主和我是多年的好友了，怎么可能暗设机关加害于我呢？刁庄主，手下人无知，十分抱歉。是我手下的人无礼啊！刁某在这里向二位赔礼了。还不赶快退下！宋地景，还愣着干什么？走吧。二位走好。曹大人，就这么走啊？公事都办完了，还赖着不走啊？好，就让刁庄主请你吃饭呢。啊！大人，来喝点凉茶。英姑，哎，家里可好？玉珍好吗？您放心吧，夫人啊，吃得好，睡得好，什么事儿都没有。好。看您眉开眼笑的，一定有什么好事儿吧？刚刚写成了一篇卷首语。哦，英姑，你来给本官点评点评。来，坐。词四刀稿记，他无寸长，独于玉案，审之又审，不敢蒙一毫慢一心。若卓然知其为妻，则一语薄下；或疑性未决，必反复深思。情真意切，写的呀，正好符合您的心境。英姑啊，这本书耗费我多年精力啊，今日写成也算是人生一大快事啊。哎，大人，您现在不仅是眼下这一大快事吧，应该算是双喜临门。还有双喜临门？是啊，你看啊，夫人现在怀有身孕，宋府眼看着是后继有人，现在你的洗冤集录又已成书，可以留给后人，这岂不是双喜临门？好啊，看来本官最近还真是双喜临门。是啊。英姑，
你想对银姑说什么？这些年来，委屈你了。玉珍对我说过，想让你我……不，大人，你什么都不要说了。英姑，这么多年，你随我办案，帮我料理生活，宋慈再傻再笨，也不至于不明白你的心思。只是，大人，你知道我有什么心思吗？此时此地，别无他人，英姑就对大人说几句心里话。我跟随大人这么多年，打心眼里说，我是无怨无悔的。至于我敬佩大人无人可比的才学和胆识，我佩服大人刚正不阿的个性和嫉恶如仇的品德。你可知，我对大人的敬佩，犹如小丘之于高山，山兮面对大海。大人，只要您不嫌弃我，英姑愿意一如既往地追随在你身边。只是您不要再提委屈二字。英姑，让本官如何说呢？大人，大人什么也不用说了。哎呀，热死了，热死了！大人，我回来了。赵捕头，你去寻访可有什么收获呀？大人，西郊山脚下所有的村子我都走遍了，打探了许多农家，可是啊，没有一点线索。大人，这个白骨案可没把我们少拖累啊！依我看，不查算了，反正也没苦主来诉。这叫什么话？尘案未洗，冤魂未散，正是你我不断努力的时候，怎么能半途而废，不了了之呢？可这个案子也太困难了，就那么一点的线索，这都几天了，我们也没什么新的想法啊。可我还是觉着呀，那个如医院疑点最大。刁光斗这个人，足智多谋，不是个简单人物。你说会不会是他在扮演着什么重要角色呢？大人，大人，大人，城西郊外又出事了。什么？据村民来报，民权寺后发现一具年轻女尸。笔墨备好了没有？好了，大人。来呀，传锦玉班班主姜氏上堂问话。传班主姜氏上堂。民女锦玉班班主姜氏叩见提醒大人。姜氏，今日传你上堂为了何事？你可知道？民女不知道。不知道。小桃红失踪多日，你一不报官，二不寻找，是何居心？小桃红她怎么了？你去那边看。
这该问你啊。她是你班里的当家女旦，你该知道她的去向。江氏，你从实说来，小桃红什么时候离开锦玉班去了何处？如有谎言，重则不贷。是他，是他干的。谁？你说是谁？刑部那个竹如海，是他，是他杀死了小桃红，是他干的坏事儿。竹如海？你说竹如海杀死了小桃红，有何证据？从实说来。大人，前些日子，刑部官员竹如海经常来瓦舍看戏。开始，我以为他是喜欢我们演的戏，后来才知道，是看上了小桃红了。我告诉他，你别做梦了，人家小桃红怎么能看上你这7、8品的小官呢？人家有才有貌，你呀拉倒吧。我怎么劝他，他都不听，像块年糕似的粘着不放。我说了好几遍，也没用。前几天，柳青啊，哎，小桃红回来了吗？啊，回来了，在床上躺着呢，说是头疼的厉害，起不来了。这也太不像话了！再怎么着也是我们锦玉班的人呢。不行，我叫他起来演戏。哎，算了，今天我答应顶他演戏了，他给了我这个。哼，他倒是有钱让你顶他演戏了是吧？好，那你就演吧。你怎么又来了？小桃红回来了吗？回来了又怎么样？我想上去看看她。小桃红病了，躺在床上起不来了。真的？那我更得上去。哎，不行，你不能去。班主，你看这个人真是没脸没皮的，人家小桃红都病了，躺在床上，他还要去烦人家。我说姓竹的，你要再这么胡搅蛮缠，我可到刑部告你调戏民女之罪了。那怎么着？还不快走啊！好，我今天我不上去了，我这就回去好吗？什么东西？哼！这么说，那日小桃红因身体不适躺在住处，并没有与竹如海见面，是吗？不，那天晚上，柳青回到他和小桃红住的屋里，屋里空空的，早就没有小桃红的影子了。肯定是竹如海瞒着我们，又去找他了，要不然怎么不见他人影呢？哎，这事柳青知道的清清楚楚，大人您可以问他呀。站在一旁。来呀，传柳青上堂问话。传柳青上堂问话。民女柳青叩见大人。起来回话吧。谢大人。柳青，小桃红因何故失踪？你可知道？那天竹如海去过他房间后，就再没见人面了。你说竹如海进过他的房间，有何凭据呢？有雨伞为凭。雨伞？谁的雨伞？竹如海的。他那天遗留在小桃红窗台上的一把雨伞。那天下午，如医院来叫接小桃红去唱戏，班主让我替他去。我从如医院回来以后都很晚了，回到与小桃红合住的小宅院，我想问问小桃红的病情如何，就去敲她的门。小桃红，小桃红。竹如海，哼！就凭这个，你就断定竹如海来过，并且见过小桃红是吗？不是他，还会是谁？何况
第二天他还来找过我，问小桃红回来没有呢。是吗？把所有实情一一讲来。那天早上我还在床上躺着，他就来敲门了。小桃红，小桃红，小桃红，小桃红在吗？你找小桃红干嘛？他有没有回来？你还有脸问我？昨天他是不是和你在一起？对，昨天一开始我们是在一起，可是后来出了点意外，他真的没有回来。回不回来你不会自己看吗？昨天我等了他一晚上，到现在连人影都没有。你老实说，昨天你把他带到哪儿去了？哎，你，朱如海，你的伞。你可曾问过朱如海，他与小桃红是在何地分手，又是因何故分手的呢？我本想问的，可他魂不守舍，急急忙忙跑了。雨伞何在？还在我的住处摆着呢。阿六在，随柳青至住处取回雨伞。是。怎么？赵捕头在。速传朱如海，提刑司公堂问话。是。这朱如海自称有病在家静养，已有2日未来办公了。赵捕头，慢走。告辞，不错。朱如海，朱如海可是住这儿啊？他住这儿。哎，你是提刑司的捕头？他在哪里？我们宋大人传他去提刑司公堂问话。朱如海在此。朱如海，你可知罪啊？宋大人，朱如海不知罪在何处。锦玉班小桃红，你可认得？我与小桃红相识不久，彼此相慕，有情有义。哦，那么前2天你们可在一处啊？前2天，我曾和小桃红一起在明泉寺，可是后来怎样？后来因为天黑路滑，他不慎跌落陡坡，我当时便下坡寻找。第2天又去山谷寻找多时，均不见其人。我以为他跌落陡坡，伤病在身，暂且躲在郊外某处养伤。跌落陡坡，你过来，朱如海，你看看这个人是谁？小桃红，这怎么可能呢？你怎么可能就死了呢？小桃红，朱如海，你现在知道自己所犯何罪了吧？宋大人，是我害死了小桃红，是我的罪过呀！我悔，我不该拉他逃往后山。天黑无光，山道险恶，使他跌落陡坡而亡。可是我不明白，他跌落那道陡坡并不是很高，他怎么会摔死呢？这不可能啊！问得好啊，朱如海。本官曾去现场做过勘察，那陡坡高不过2、3丈，并且没有突兀的硬石，常人跌落下去负伤或许可能，但绝不至于致命。唯独这小桃红体质如此不济，他一跌便跌死了，你觉着奇怪，本官也觉着奇怪。好啊，朱如海，你还想赖呀？明明是你杀死了小桃红，你好狠心呐！小桃红对你那么好，你居然把她给害死了你！
大人，朱如海，本案蹊跷颇多，疑窦丛生，你涉嫌此案，须将来龙去脉讲个一清二楚，不得瞒骗。宋大人，钟某一定如实述说，绝不欺瞒。那天，卖布啦，上好的布料，卖布啦，上好的布料，卖布啦。小二上茶。来了。哎，小二来杯茶。来啦。这么说，你只是等在门口，想等他出来？正是，我在茶馆坐了有1个多时辰，等得心焦不已。眼看天色将暗，心想这小桃红不知病情如何，是否需要帮助，便起身离开茶馆，欲进其租住的那个宅院。来人是谁？所赠何物？说了些什么？来人面生得很，自称是明泉寺一个带发修行的居士。他给我一把纸扇，是我前不久题词送给小桃红的。他说小桃红被恶人骗至明泉寺，关在某处，欲对其强行不端之事。故而小桃红请那位居士执此扇来找我，要我赶紧去解救。说下去。后来我闻听此讯，不及多想，便离开了小院子，直奔西郊而去。在城外雇了一辆毛驴车，直奔明泉寺。快去明泉寺！快点，再快一点！那天，驴车走了很长时间，才到山脚下。此时天色已黑，我急忙赶到了明泉寺。哎，谁进来了？不知道啊。哎。没事，走，过去看看。走，到那边去。走。我被关在偏殿有1个多时辰，急得快疯了，心想不行，我得去救人呐，就想法子打开后窗，跳了出去。里面可否是小桃红姑娘在哭？是不是小桃红？竹兄，是你吗？我是小桃红。小桃红，你别急，我马上来救你啊！小桃红，竹兄，你别紧张，我来救你来了。这门怎么开了？就是啊，快走！快点，这边那边，这边。啊，这边。快点！哎，怎么回事啊？哪儿去了？怎么不见人呢？走这边。快点！跑了！啊！快点追呀！小桃红，小桃红，小桃红，在那边呢！小桃红，站住！快住！别让他跑了！朱如海，你说完了吗？在下已经说完，说的可是实情，句句事实，没有半句欺骗之词。那怎么本官听着疑团重重，漏洞百出呢？宋大人，朱如海，你说你没有进入过小桃红的房间，那么雨伞从何而来？它因何会落在窗台上被柳青拾走？这把雨伞确实是我的，可能是那天忘在茶馆了。姓竹的，
你明明进了院子，把雨伞放在窗台上，你还想赖吗？你撒谎都不脸红，真不是个东西。你，宋大人，那天我确实没有进过他的院子。朱如海，你还说明泉寺的居士曾经向你举报说小桃红被拘于明泉寺后山之上，你急急赶往西郊将她救出，被众和尚发现，不得已逃往山林，然后才失足落坡而亡，可是这样？此事确实没有半句谎言，一派胡言！来呀，传明泉寺主持觉心禅师问话。传明泉寺和尚问话。